今天我打算离开礼堂了。刚才的时候去买了一袋米，再买了一些菜。等一下把这些装备把它收拾掉，就准备离开了。我的东西已经收拾了，我发现我的东西太多了。这个米放在后面，这个水也是放在后面啊，东西太多了。准备离开礼堂去靶场了。今天下午才出发，估计也是走不了多远，能走多远就走多远吧。今天的事比较多，又去买菜，又去做核酸，所以说那个出发比较晚了。我现在已经离开县城了，往前面走就是去靶场了。这边有一个缓上坡，我还是慢慢推上去吧，骑的话太吃力了。礼堂的西大门建的还是挺气派的。现在逆风骑行，有点风啊，再加上上坡非常难骑，在这个地方也能看到山上面的水，海拔高的地方都有水。这个天空看起来乌黑乌黑的，看起来像是要下雨了一样。我真想爬到那个山上面去玩这水了，一般都是山上面有水，这种地方都是没水的。这种地方，牛的天堂真的是一个养牛的好地方。这里是一个草原，养了好多牛。这个草原上面，现在快下午6点了，去到这里我有点不想走了。这边看到了一个信号塔，而且这边是一个草原，非常适合露营。这边除了在草原露营，还是在草原露营，因为这边全都是草原。这个地方有个信号塔，非常的好，这里肯定是有网络的。打算今晚上就在这个地方露营算了，不走了。把我的这些行李把它拿到那边去，我的车跟行李全部都搞过来了。等一下就在这个地方搭个帐篷吧，今晚上就住这里了。等一下我把帐篷搭这里，这里正好有一堵墙，可以挡一下风。我今晚上在这个草原这里露营，不知道会不会被赶了，因为这边有牧民，他们在这里放牧，他们养了好多牛啊。这个草原上面有风，不好搭帐篷，要用这个石头压一下吧。有风我就用石头压一下，如果不压的话，这个帐篷就被吹跑了。这里买了不少的猪肉，这里可以吃个2天了。等一下我把它炒了吧。我还买了一些莴笋，今晚上炒莴笋。
菜已经切好了，等下就准备煮菜了。这个菜已经煮熟了，这个饭还没煮，把这个饭给煮了。我是先做菜后做饭的，这个天也是快要黑的。我把这个菜暖了下，刚才做饭，这个菜已经冷了，把它暖一下。把这个饭菜做完，这个天也黑的啊。这个天黑的越来越早了，7点多钟就天黑了。现在晚上也越来越冷了。赶紧吃饭，吃饭就进帐篷了。到帐篷的时候，那个风挺大的，现在这个风就小了很多了。对面就是马路啊，这个天完全黑了，这个天空还有一些星星啊。饭我也吃饱了，等一下我就进帐篷里面休息了吧。这个天气，这个外面的天气也是比较冷的。